好了，各位，有鉴于昨天我们不是讲了王蛇篇，对不对？Commander Ryuki 真的第一次让骑士在打牌，所以呢，当然我们王蛇的牌组绝对不能少，好不好？而且他的牌组应该是所有人里面最厚的一组了。这个话就是我们王蛇的一个基础牌组啊。其实正常来说，每一位骑士应该要有一个剑的降临跟一个防御降临，还有一些资源卡。毕竟他们不是主角，所以那些卡没有做实体化，或者说额外这些设定衍生啊。我觉得这个是很小遗憾的地方。明明 CSN 应该是要补足这些东西，他却没有补足啊。但是我觉得没有关系，好不好？因为毕竟啊，后期所有使用的卡片通通都有补齐啊，至少我们还可以玩到跟剧中一模一样的卡片啊。然后呢，我们先看它卡片部分，我觉得它卡片部分真的设计很棒，基本上跟剧中真的是一模一样。每个人战斗时都会先召唤他的剑啊，总不可能拿召唤机来打架，对不对？好，其实也不一定。这一张的话是它的一个剑的降临啊，基本上就是蛇的一个尾巴，不错不错不错，金光闪闪。而且它这卡片故意做成亮面啊，我要先说剧中就是这样反光。比较特殊的点就是它把中间这边隆起的标志给取消了，因为呢过往产品就是那种 DX 产品，他们背后这边都有个隆起的标志啊，就没有那么还原剧中。这边的话把它全部取消掉，1:1还原，我觉得非常之棒，好不好？但是我觉得很可惜的地方就是卡片能力表这边啊全部都被拿掉了，毕竟有得才有失嘛，你要还原剧中这种东西当然是不能留，比较小遗憾啊，没办法玩到一些过去的东西。然后呢，它这边的话能量格是3格这样子，上面写的剑降临啊，然后毕竟还有王蛇专属标志。再来就是说这边还有它的攻击力的部分啊，毕竟都要王蛇嘛，所以呢，王蛇这把杖怎么能不拿出来，对不对？跟大家讲一下放不进去的 CSN 卡片是没有办法容纳低差，这边的话要帮大家做个验证啊，还是乖乖拿出我们龙旗。我觉得很赞诶。当你把它插进去之后呢，它那个剑就直接飞下来。当你在按压这边时，可以触发第二段音效，就是王蛇的一个打击声，而且并且还有他本人那个语音啊。玩这个语音系统就是一定要开来玩啊。王蛇第一章结束之后呢，再换我们第二章王蛇的一个契约兽啊，基本上就是一只超大只的蛇啊。其实我觉得他们这契约兽真的设计超级好看，虽然3D 建模碍于时代原因，所以看起来没那么炫啊，可是呢，它这个美术设计啊超帅，完全无话讲啊。然后呢，并且这边的话也有写它的一个英文名称，因为毕竟它是契约兽嘛，消耗的格数能量当然多一点点，并且攻击力也有所提升啊。不得不说，确实有点短，但是它在剧中里面就真的是这样跑出来而已啊。再来是我们最后一张啊，最终降临啊。每次我们王蛇就会笑着使用这张卡，这样敌人终结啊。毕竟他参加这样游戏的目的就是为了想要杀人而已，感觉就算他赢了，也只是想要让世界更加混乱，或者再次起骑士大战这样子啊。因为由于他是最终降临啊，所以他的能量格基本上是爆炸多，好不好？然后并且攻击力的话也更加高了一些，毕竟他是要终结敌人的。其实王蛇的 TG 我觉得看起来真的是跟蛇一样，他会整个人跳起来，然后呢摆动他的那个腿，然后一口这样咚咚这样打过去啊，就很有蛇感觉，就是那种甩鞭的设计。不错，有那种这样跳起来，然后呢跟蛇一样的摆动啊，踏这样子一个踢击声啊，基本上蛮还原剧中的。这些的话，基本上就是我们基础卡组嘛。我知道大家已经看不过瘾，我们来把卡组做一些延伸。我们先依照时间顺序啊，因为毕竟他是先打败我们的犀牛嘛，所以呢是先拿到犀牛的卡组的部分。这一张卡片差点忘记要测试一下，毕竟我们刚才插了王蛇嘛，会不会我们可以在这边还原出王蛇的一个契约兽啊？因为毕竟王蛇就是用这些卡片将这只犀牛给驯服啊。好，我们听到这样就好，因为呢那个真的很长，好不好？基本上它不会因为你使用王蛇卡片而变成王蛇在吸收别的契约兽的影响。小遗憾呐，这边没有做到还原。我们测试完毕之后呢，我们现在终于可以来玩这边卡片，好不好？犀牛的攻击卡，牛角形的一个类似那种毛的一个设计啊，真的好喜欢它这个美术风格。然后上面它卡片名称，并且还有犀牛的标志。下面的话，情况它只有2个，并且攻击只有2000。我个人觉得本身犀牛可能是设计成类似那种比较厚型的坦克啦，所以呢它的能力值的话就稍微逊色了一点点。
我这边要先说一下，我是有开语音模式哦，但是呢，这位角色人气确实不是这么高，所以呢，官方的话也有稍微选一下，就是没有让这位再额外多配音啊。然后呢，在第二张犀牛契约兽啊，这样就是个重骑兵啊。其实我觉得他跟老虎打的时候看起来确实蛮惊人，真的是肌肉碰撞那种感觉啊。然后呢，再是他的一个名称。还有犀牛的 logo， 然后并且它的能量格，其他能量格都是偏低的，老实讲，攻击力也只有这么低。王蛇的数值是非常非常之好。就是一只超大只的犀牛啊！王蛇拿到这个的时候呢，笑得跟孩子一样，因为呢那个时候他刚拿到这个迫不及待想要使用这张卡进一个必杀技试试看。然后它的能量格的话，这边的话就上来好不好？毕竟是必杀技，但是它的攻击数值的话也只有5000这样子啊，比较低一些，跟我们王蛇6000比还是差了一些啊。我要先说这个话是属于他专属的大招，但是其实跟王蛇搭起来也是 OK 的，因为毕竟王蛇在使用他大招时也是跑出这个，然后呢站在犀牛上直接这样直接冲过去撞他。再来是第二次契约获得了这个3张卡片啊，基本上就是空余的一个契约手。这一组的话能力值也是属于比较低一点点。第一个的话基本上就是他的一个鞭子啊，哇，其实这张卡看起来很像游戏中的一张魔法卡，比较早期那种卡片的风格，我觉得。而且我现在发现我以为他们会全部通称为剑将领，就有应对他本身武器的一个特性去做名称修改。哇，好用心哦！然后呢，它的数值啊，确实都是低一些啊，就2格2000这样子。因为我们开语音，所以呢，原本那位骑士的一个声音啊，而且其实仔细听的话，他们的声音那个轻重程度是有差异的。它就是那种比较小声的一个声音啊。然后呢，再次来到这个全新的召唤兽啊，当时看着说，哇，王蛇拿了一个已经够猛了，竟然还可以再拿第二个，他到底有几张契约卡？非常非常之帅，一个冲出来的轰鱼这样子啊。他的数值的话也比较低一些，4格4000，帅归帅啊，但是感觉王蛇收服怪确实感觉就是没有他当初那样蛇猛。有没有觉得他飞过来的声音？最终必杀。其实这一张我觉得很傻眼是，叶奇直接变成一台类似那种钻头冲过来啊，然后呢他直接站在轰鱼上面直接冲过去啊，两边都直接互撞啊，演都不演。这边的话一样是一个轰鱼的 logo， 并且有应对它本身骑士的颜色，它的攻击数值的话也比较低一些，5格5000。可见没有王蛇版本的一个音效，基本上还是采用原骑士的一个音效吧。这个之后我们可能会再玩一次，所以呢，我这边话就不多讲解了。再来就是这一卡片啊，这一张卡片的话，基本上就是拿来做基因合成的一个卡片啊，让所有的怪物融合在一起啊。而且我们现在静静看才发现，它其实就是设计成像是2台仪器，可能这2台仪器装着2个不同的怪物，中间有一个磁吸的磁铁，并且还有公母头这样对齐。所以当你使用这张卡时，就会将所有的契约都融合在一起。这一张卡片感觉是认真去找，感觉所有人都可以持有啊。所以它这边 logo 的部分的话，就像是采用空白这样，并非属于专属卡，但是我们的王蛇使用还是拿出来讲一下。然后下面这边的话，对，通通都没有，好不好？全部都被拿掉了。好帅哦，真的是原音重现，好不好？就像正式真是3只合体时那个音效啊，合体完成之后呢，就变成这一张啊，兽地，有没有王蛇的头、犀牛身体、轰鱼的翅膀啊，就像这是等于是那种3合1。虽然它的大刀是把人家吸进去啊，感觉有点怪怪的，但是呢，确实是蛮猛的。因为有一只是王蛇合出来啊，然后像是王蛇当主体，所以呢，它这边归类也是归类在王蛇，7格7000，基本上近乎是破表的一个能力啊。我以为会再更宏伟一点，没想到意外的短，但是感觉它的音效有点像是3种契约兽交织合在一起的感觉啊。它搭配我们兽地啊，进行一个必杀技的卡片，而且这次呢，还真的把它做成3合1啊！有发现王蛇、犀牛跟轰鱼这样子啊？它这个颜色还是有做3合1的哦，紫色、黑色跟粉色这样子啊。要求这个已经近乎要满格嘞，真的就差1格，好不好？被王蛇跟兽地连击到，就人真的就没了。当初铁兵可以逃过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的契约兽把他挡过一劫啊。
好帅哦，不错不错不错，就是在等这个啊，笑得非常开心。然后呢，配我们的兽地进必杀技，最后还有兽地板在吸收的一个音效啊。最后一张这个必玩，我是觉得他们应该会补一个 CSN 啊，我觉得可能在 DVD 集的时候补，毕竟那种产品都出来了。这一张的话是我们生存卡片，但是跟我们的疾风跟烈火不太一样的点是，它是属于无限啊，所以王蛇变出来的生存形态是无限，跟大家备注一下。因为由于无限本身的特色，所以导致它身上有一些金色的线条。这边的话是烈火，这边的话是疾风，这样的话就可以组成一只凤凰。毕竟它是属于奥丁的卡片啊。这一张我笑想很久了，所以呢，我们就让我们的王蛇来变身看看。不要怀疑，就这样，好不好？其实我觉得这边有点小小遗憾呐、虽然说它是 survive， 也确实是这个音效没有转变音，就有一点点可惜，一点点呐、你不能怪他，但是我觉得他就是收他该收的东西啊，就没有再额外延伸。但是呢，不得不说，我觉得开始拿出无限的时候呢，那个压迫感很爽，好不好？这样全部摆完之后呢，才发现这什么 All Star 阵容啊，除了有基础的3张必杀卡之外呢，还有3合1。然后契约兽有3只，还可以配合融合，直接变成我们的兽地啊。然后武器的话也有3种，自由搭配，要什么有什么啊。有啊，顶多就是可能缺个铁兵啊。如果铁兵的卡片也被他弄到手，那王蛇真的是6边形战士，好不好？然后呢，再跟大家讲一下，最后还有一张这张夺取啊。可是我觉得这张夺取感觉比较偏向于所有骑士都会有啊，所以呢，我可能再开个额外共同卡片吧，蛮有趣的，到时候讲一下。好了，所以呢，以上这一话就是我们这一次王蛇的一个牌组，好不好？Survive 这张卡设计的其实让我蛮意外，我也会有一些额外音效，没想到它就是设一个最共通的那种，但是好像也蛮合理的。好了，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卡梅莱的6期，不对，是王蛇的一个开箱。如果想要请把在评论下见，拜拜。